好啦，感受过欢乐的气氛，继续来欣赏我们的节目表演。接下来，请欣赏由2020届南京艺术学院舞蹈系毕业研究生，同年考入上海戏剧学院舞蹈系博士班的独中杰学长所编导黄卓庆演出的舞蹈《心之竹》。这支舞蹈啊，是以傣族的舞蹈动作为创作元素，通过描绘竹子节节向上的形象，传达了向上精神，给生活带来的充实及欢愉。希望今晚呢，所有参与我们活动的朋友都能够在生活中保持正能量，天天向上。请欣赏。Thank you.
东杰学长的精彩作品。那在欣赏接下来的节目之前，先给大家介绍一下里头的表演者。黄伟君老师毕业于国立台湾师范大学音乐系，是女高音。声乐指导也是合唱指挥，主修声乐，辅修钢琴，而且也是马来西亚青年女高音，目前担任声乐独唱与合唱的指导。马上请出黄伟君学姐及黄敏丽学姐为我们带来这首耳熟能详的曲子《茉莉花》，有著名钢琴协奏师吴巧生伴奏，请欣赏。这一首《茉莉花》细腻优雅，听起来既新颖又亲切。看到我们留言区也有一些朋友听到都起鸡皮疙瘩了。那再次感谢黄伟君学姐及黄敏丽学姐为我们带来的二重唱及吴巧征的钢琴伴奏。那欣赏了两支节目以后，幸运抽奖一共啊将会送出20份高达50令吉的大大大红包。除了今天这场活动的报名者以外，嘉宾及工作人员都是有机会参与到我们的互动，我们的这个幸运抽奖当中。想要拿到红包的朋友赶紧在公屏上扣出888，也就是到 chatroom 的聊天室里面打出888的字眼，让我看看大家有多想要得奖哈，成为今晚的牛年幸运儿。那待会儿的抽奖环节呢，我们将邀请嘉宾为我们喊出开始和停，来抽出第一轮的20位幸运儿。我们的工作人员也会在屏幕上操控抽奖器，为大家显示我们的抽奖过程，绝对的公平公正，大家都有机会成为我们今晚的大赢家哦。为了确保能够顺利的获取奖金奖品，大家一定要注意聆听接下来的事项。在获奖者名字显示出来之后啊，
获奖者必须要在五分钟内把以下信息：刘华女华大奖、中文名字、手机号码以及 所抽获的奖项，通过 WhatsApp 或 SMS 的方式发送到手机号01460872722。我重复01460872722来认领你们的幸运奖金。那大家也记得要把这个信息画面给截图下来，因为下面将要获奖的人就是你。好，看得出聊天室的大家都很兴奋哦，的大家的叭叭叭都刷了起来。那我相信大家都理解了我们的抽奖规则与方式了，那就不吊着大家的胃口，我们直接进入抽奖环节。那我们也请我们的工作人员呢，把我们这个屏幕切换一下，换成我们的这个抽奖页面。好，大家可以看到上面有很多的名字，可以自己看看你的名字在不在里面哦。好，那现在呢，我们要抽出的是前十位幸运儿，五十令吉的红包究竟会花落谁家呢？我们就有请马来西亚刘华同学会会长莫泽林学长来为我们揭晓答案。不过在此之前呢，我们先请莫会长给大家说几句祝福的话。谢谢主持人，恭喜发财，六六大顺，开始。好，停。谢谢马来西亚刘华同学会会长莫泽林学长，我们也恭喜黄伟珍、黄仲言、赖若彤、林芷欣、余辉颖、李正豪、陈义军、夏锦辉、赵翠玲以及李欣怡，成功获取我们今晚的首十份五十令吉大红包。那另外的十份红包啊，我们同样请马来西亚旅华同学会会长林佳慧学姐为我们抽出。有请林会长先给大家说几句简单祝福的话，有请。谢谢主持人，那我自己就祝大家新年快乐，恭喜发财，锦鲤附身好运来，开始。停。好，谢谢马来西亚旅华同学会会长林佳慧学姐，也恭喜我们的苏耀元、张嘉熙、方聪敏、黄美环、张金珠、卢中杰、钟双月、潘子琴、郑建强以及林国元成为我们十位幸运儿，并获得我们五十令吉的红包。那获奖的幸运儿呢，记得赶快去认领自己的红包啦，不然迟了的话红包就归我了，开个玩笑啊。但幸运儿呢，还是要抓紧时间，在五分钟内呢，必须把刘华旅华大奖这句话，还有你报名的时候所输入的这个中文名字，还有手机号码，以及你所抽获的奖项，就是这个五十令吉的红包，这四个信息呢，通过我们的 WhatsApp 或者是 SMS 的方式发送到手机号01460872722，我重复一遍哦，01460872722。之后呢，我们的工作人员就会联系你，把属于你的红包发给你。Hello everybody， 所以赶紧把握时间。好，同学们，我知道你很兴奋，但是呢，也请你把麦闭上哦。那在节目继续前呢，我们还有一个好消息要和大家分享，还没获奖的各位呢，都听好了，我们在节目的最后呢，还会有一轮幸运抽奖。那这一次除了多份红包外呢，我们还会送出海鸥礼篮以及神秘大奖，所以各位千万记得不要让大奖与你擦肩而过，一定要和我们留守到最后，好不好？因为幸运女神今晚一定会眷顾着你，大家可以好好期待一下。没错啦，牛年大吉啊，这一轮没有得奖的朋友没有关系哈，因为相信我们的终极无敌超级大大大大奖就在后头等着你。接下来我们有请马来西亚交通部长拿督司礼魏家祥致贺岁词，有请。各位同胞大家好，我是魏家祥。此次因为疫情的关系，今年的过年和以往不同，我想不少人都会经历人生第一次就地过年，但是即使相隔千里，只要我们同心守护着家人的健康，守护故乡的平安，这就是最好的团圆，最大的温暖。我衷心祝愿大家新年快乐，牛年大吉，以及最重要的是平安健康。只要大家平安健康，重聚才有意义。
好，谢谢我们马来西亚交通部长纳杜斯里魏家祥。那接下来呢，我们就要有请马来西亚副教育部长纳都马汉顺致贺岁词，有请。马来西亚留华同学会莫泽林会长，在线上的各社团领导以及中国留学的同学们，大家新年好。首先非常感谢留华同学会邀请我来参与这一项别开生面的线上团拜。在这新春佳节，我要先祝福大家新年快乐，事事吉祥。农历新年对于我们华人来说是一个意义重大的日子，马来西亚的华语文发展以及华人文化的传承是中港台以外保存的最为完整的国家。今年因为疫情的影响，我们无法像往年那样热闹地庆祝新年，而留华同学会今天以线上的模式聚集留华人进行线上团拜，继续保留及传扬我们华人的新年传统，是值得被肯定及赞扬的。据我所知，今年有一些同学留在中国过年，无法回来马来西亚和家人欢聚，祝福你们在中国平安健康，学习顺利。对于留在家乡无法返回学校上课的同学，在努力求学赶上进度的同时，也请珍惜与父母家人相处共住的珍贵时光。各位，新的一年我相信凭着大家坚毅的信心和勇气，我们一定能战胜一切的挑战，迎来灿烂的未来，新的一年一定会更好。最后我谨以至诚祝福大家人寿年丰，家家乐，国泰民安，处处春。谢谢马来西亚副教育部长拿督马汉顺。那接下来要欣赏的表演同样是来自留华同学会的品牌活动之一中华文化大赛中挑选出的优秀作品。留华同学会自2008年以来一直积极的举办和推广文化大赛，至今啊，在全球参与的30多个国家中，我国参与的人数就占了三分之一，是全球之冠。才艺展示优秀的同学每年都有机会代表马来西亚参加在中国举办的文化大赛世界总决赛。大马华裔子弟呢，更是不负所望的多次出现在总决赛的现场，还一度获得三连冠。那介绍了之后，让我们一起来欣赏文化大赛的优秀作品，来自沙拉越施乌圣心中学16岁的赖昌泽为我们朗诵《朗诵者之歌》，有请。我们朗诵高山，缭绕的云雾就飘向远方。我们朗诵云雾，幽深的峡谷就豁然开朗。我们朗诵江河，飞舞的浪花就欢声歌唱。我们朗诵浪花，沉默的风帆就张开翅膀。我们朗诵太阳，嫩绿的禾苗就焕发荣光。我们朗诵禾苗，收获的季节就走向辉煌。我们朗诵月亮，徐徐的清风就阵阵飘香。我们朗诵清风，沉静的月色就柔美芬芳。我们朗诵蓝天，清脆的歌哨就腾空鸣响。我们朗诵歌哨，和平的福音就传遍四方。我们朗诵鲜花，轻盈的蜜蜂就辛勤奔忙。我们朗诵蜜蜂，饱满的种子就播撒希望。我们朗诵田野，深厚的土地就爆发力量。我们朗诵土地，旺盛的生命就蓬勃生长。我们朗诵森林，呼啸的松涛就澎湃激荡。我们朗诵松涛，林间的百鸟就鸣唱着梦想。
我们就这样朗诵着，走过昨天，走到今天，在诗韵美文的字里行间放飞心情，在人生的大道上荡起回肠。我们就这样朗诵着，走过岁月，走过风雨，在山重水复的道路上一路歌唱，让心路历程洒满五彩的阳光。这首《朗诵者之歌》呢，承载着对世间美好事物的歌颂和情怀。再来昌泽同学引领我们在他的作品中充满美好的畅想和意境之后，接下来就有请中国四川音乐学院的邱心怡带着我们一同来感受一下浩瀚星空的迷人景色，请大家欣赏这一首由1935年的管弦乐曲改编而成的钢琴独奏曲《彩云追月》。谢谢邱心怡同学。接下来将请出的这位嘉宾对于华文教育，我觉得用功高盖世来形容也不为过。如果把华校比喻为一片园地，在这片土地上辛勤耕耘的都是园丁，那他自2000年走入校园，在孩子们心中埋下华教精神的种子，他就是华教园丁莫泰熙老师。请莫老先生给予勉励词，有请。
各位亲爱的大学生，大家好，跟大家拜年，恭喜发财，新年快乐。当然，目前要发财是很难啊，要快乐也不容易，不还是要快乐，还是要发财。发财呢，我认为是一个物质基础，快乐是一个精神的状况。我希望每位大学生呢，应该要让精神的物质的保持一个平衡状态，要有物质也有精神，物质比较弱的时候精神要强，我们才能够走下去。所以呢，我还是要恭喜发财，新年快乐。各位都是在中国念书的，或者正在念书的大学生，我认为啊，一个国家，一个民族，大学生是这个民族，这个国家的建设、进步、文明的一个重要的元素。没有大学生是不可能让人类进步文明，可是大学生要有素养，要有 quality， 要有品质，不是文凭。所以呢， 我给各位大学生一个祝福，要自我汲取啊，我们要这一个顶天立地、堂堂正正的大学生。各位，你们都是马来西亚，包括我了，堂堂正正的马来西亚的华人。可是我今年77岁啊，我做华人做到77岁，我感觉我很委屈哦。我委屈求钱，安全的钱。你们的命运大概也是如此的。可是呢，我们又要自强不息，自己勉励自己，勉励自己呢，不是一个口头口号，要一种精神的、自制的力量来支撑。我认为年轻人呢，应该要有两种精神，我就把这两种精神呢，跟各位分享，也当送给你们的新年礼物。第一个精神呢，一定要学习林连义的精神。林连义是谁？如果你还不懂，对不起，你要听我的课了，听三天了。林连义精神是什么？他提出两句话，送给马来西亚的华裔子弟子子孙孙的礼物。什么话呢？贫贱不能移，威武不能去，穷要穷得有骨气。在强权面前，我们应该要站稳立场。所以我归纳这两句话，贫贱不能移，威武不能去，两个字当做林立精神的代表，抗争精神。不合理、不公平，要抗争，要抗议，不够，要争取。如果我们没有人去抗议，没有人去争取，没有人去争取的话，你说马来西亚的华人能够走到今天吗？不可能。各位，据我所了解，到中国念书的学生，正式开这个门，马中建交是1975年开这个门，让马来西亚的人到中国念书的是1995年以后的事。从95年算起，你们这个留华的人、理华的人、
算是迈进第二代。一代人呢，就是25年。对，第一代的刘华人建设一个好基础，成立同学会，很多同学会了，同学会遍地开花，会长主席也很多，人才济济。可是要发挥作用，怎么作用呢？就是要同一个心啊，成立同学会的目的是什么？如果目的是不同的话，当然一盘散沙了。所以我觉得组织很重要，我更重要呢，要发挥作用。从95年到现在是一代人，25年，各位，一代人是打基础，第二代人2021年是迈进第二代，第二代人呢，就是要在这个基础上要有所发展，不要小看刘华人，我估计大概是20000多了，或者最少20000了，不要小看这20000人哦，50年代。新马出现一间大学，南洋大学，我是南洋大学毕业生啊。25年培养了12000个大学生，华校大学生。可是12000个男大生发挥政经文教的作用是非常非常大的，不在国内，在国外啊，全世界很多国家有男大学生很有表现。所以呢，要自强不息，还要力争上游，这是南大的校训。那么去中国读书之前，除了去南大，还有大量的去到台湾。我估计台湾从50年代到今天，留学台湾留台人最少8万。南大毕业生10000多，留台20000，最少100000个华校大学毕业生，共同命运，学位不被承认。可是呢，我们没有放弃，自强不息吗？力争上游吗？所以表现政经文教很有表现的人一大批，以人数来说，我们的成功率是很大的。所以马来西亚的华人创办华文教育，老实说是人类民办教育的奇迹，我们应该很光荣哦。今天有2个新闻啊，第一是2月17号，多灾多难新常态，多灾多难克服种种困难的统考，12000多人考，去年啊，2020年顺利的，波折多多的。你们看的是台前啊，幕后你们看不到多么多么的艰难啊。台前你们看不到，幕后你们也看不到，就表示你没有关注了。能够今天能够继续办统考，老师说进入第46年不简单，也体现那个精神，自强不息，力求上进。这个精神呢，我就概括成是南大精神，前面那个抗争精神是001精神，第二个精神就是自强不息，力求上进。好了，各位千万不要小看这个大学生，华校大学生，我们这一批人啊，到了你们这一代呢，是第三代了，我是算是第一代了，差不多就要完了了，就要走了 ，pass away 啊，要有接班人哦，你们就是接班人哦，所以呢，要自我的肯定，要有自信。祝大家
明天会更好。再见。谢谢莫老先生的金玉良言，您的话我们一定会铭记于心。那接下来有请筹委会主席拿督刘乃好学长致贺岁词。拿督请。尊敬的我国首相对中华人民共和国的特使大都张金信太平期间代表马中商务理事会李泰康先生，尊敬的我国交通部长魏家祥，尊敬的副教育部长马汉翠，叫做马汉翠，还有外宾樊美莹，也是我们留华同学会的创会委员，大家晚上好，感谢大家出席2021年同心团聚迎乡音，意气相承迎乡聚团聚。在春节期间百忙之中，为我们留华同学会及李华同学会学长们学弟们一起团聚。留华同学会今年是创会46年，虽然在云团聚，小弟看到莫泽林总会长领导下，工委会在春节期间任劳任怨负责接下的节目，辛苦你们了。我更高兴看到负责这次的节目超过一半以上都是80后的年轻的同学，当然还有李华的同学也在参与，小弟更期盼还没有加入刘同学会的积极加入我们刘华同学会。在此感谢海鸥集团赞助李兰的幸运抽奖，莫泽林总会长及署理会长林国元赞助红包幸运抽奖，当然我们常年的赞助当时的古人金及中华人民共和国大使馆。最后恭祝大家扭转乾坤，好运连连，祝大家新年快乐，万事如意，谢谢大家。谢谢拿督刘乃好学长，也感谢拿督在我们活动筹备过程中的支持和陪伴。接下来继续来欣赏表演。说到古筝啊，大家的第一印象可能会联想到一位穿着古装汉服优雅弹奏着古典乐器的女性。那说到塑化呢，想到的应该是短时间内追求高完成度的一种现代创新的画作形式。那不晓得大家有没有想过，当古筝遇上塑化这两个艺术融合起来会碰出什么样的火花呢？今晚最后的压轴表演，让我们来欣赏由中国中央音乐学院古筝专业硕士王希莹学姐和马来西亚知名塑画家龙岩燕学姐带来古筝与塑画表演《福翼神天祥》，请欣赏。
感谢两位学姐震撼人心的表演。那最后来到了今晚大家期待的最后一轮幸运抽奖，在这里再次提醒得奖者必须要在5分钟内把刘华旅华大奖、中文名字、手机号码以及所获的奖项这四个信息通过 WhatsApp 或 SMS 的方式发送到手机号0146087272。那再次提醒大家可以先把这个图给截下来，因为待会儿获得奖项的人就会是你。那我们下面的那个抽奖流程方式呢，同样会由嘉宾喊出开始和停，工作人员就会在屏幕上操控抽奖器为大家展示今天的最后26位幸运儿。你没有听错，是26位，因为除了20份高达50令吉的红包之外，我们还会送出5份海鸥礼篮以及最后一份神秘大奖。这个神秘大奖啊，就是伟明还不能透露，还不能透露。我们现在呢，要先抽出今晚的最后20位能获得50令吉红包的幸运儿。那么，我们有请刘华同学会署理会长林国元学长来为我们抽出10位幸运儿的名字。不过，在抽奖前呢，我们先请国元学长来说些祝福的话。谢谢主持人，祝大家。今天初六，就祝大家66大顺。OK， 我们现在开始。停。好，谢谢国元学长。那我们也恭喜屏幕上的这10位幸运儿。稍等一下，我这里名字还没出来啊。好，恭喜冯姿慧、陈燕申、唐宝仪、陈颂凯、赵启发、洪君伟、叶思杰、苏妍玲、严静玲以及我们的戴余轩获得了我们的50令吉红包。那么接下来呢，我们要送出5份由海鸥集团赞助的海鸥礼篮，同样我们有请国元学长继续为我们抽出这5位幸运儿。好，谢谢主持人，开始。停。好，谢谢刘华同学会署理会长林国元学长，也恭喜我们的古兆维、温祖仪。恭喜我们获奖者古兆维、温祖仪、梁凯杰、赖真煌以及卢欣妮，恭喜你们。那接下来呢，我们要继续抽出最后10位能够获得50令吉红包的幸运儿。我们有请筹委会主席拿督刘乃好学长为我们抽出幸运儿的名字。在此前，先请拿督给各位说几句新年的寄语。感谢主持人，祝大家新春快乐，万事如意。开始。停。谢谢拿督刘乃好学长，也恭喜我们最后红包的10位获奖者，分别是庄虚虚、叶志静、徐子凡、康于琼、林文玲、赖定安、曹佩娟、苏志龙、徐楚慧以及崔耀豪，恭喜你们。不过我们今晚的活动还没有结束哦，因为现在才是最紧张的时刻。我们现在要送出的是今晚的终极大奖。偷偷告诉你们，这个奖品可以拿来给自己用，可以拿来送人，当然也可以拿来变现，因为这个大奖就是一部 Vivo Net 手机。如果你们跟我一样很想得到一部免费的手机，最后用抓紧时间在 chat room 里面打出888，呼唤幸运女神来眷顾你们。我们同样请拿督刘乃好学长为我们抽出今晚最 lucky 的幸运儿。拿督准备好了就可以开始。开始。停。
好，谢谢我们的筹委会主席拿督刘乃好学长，也恭喜我们的幸运儿陈富龙。不好意思哦，我刚刚被弹了出去哦。但是我们的这位陈富龙同学，看来幸运女神呢今晚给了你一个大大的拥抱，让你成为我们今晚最 lucky 的幸运儿。当然呢，也要恭喜我们前面25位幸运儿，没有得奖的各位也不需要担心啊，因为你们大家都还是很 lucky 的，因为今晚呢，我们可以一起在这个一气相成云团聚这个活动聚在一起，就是我们最大的幸运。在此呢，也祝福大家牛年一定锦鲤附身，年全程开挂，所期待的好事都会发生在你身上哦。那么再次提醒一下各位幸运儿，必须要在5分钟内把我们的这个刘华吕华大奖这一句话，连同你报名时所输入的这个中文名字、手机号码以及所抽获的奖项这4个信息呢，通过 WhatsApp 或者 SMS 的方式发到我们这个手机号码01460087272，我再重复一遍01460087272之后呢，就可以领取属于你的幸运奖啦。好，那我看了一眼时间呢，现在是晚上9:21了。那快乐的时光呢，总是流逝的非常快的，一转眼我们这个一气相成云团聚辛丑年刘华吕华线上团聚呢，已经来到了尾声。纵然有再多的不舍呢，我们还是来到该和大家说再见的时刻啦。今夜我们把埋藏已久的期盼化作相逢的喜悦，希望疫情能够尽快好转，等到明年相遇之时能在舞台上与大家相聚。在此前，就让我们共同期盼着重新团聚的那一天。那感谢大家的抽空出席，因为有你的支持，我们这一个一气相成云团聚辛丑年刘华吕华线上团聚才得以圆满落幕。当然我们也要感谢刘华及吕华同学会目前幕后的所有工作人员的辛勤付出了，大家都辛苦了。再次祝大家牛年大吉，新年快乐，拜拜拜拜，晚安晚安，谢谢大家。